猫咪为什么喜欢吸手指、舔耳朵，甚至吸狗狗的肚子？揭秘它们的婴儿行为。大家好，你家的猫咪会吸你的手指、舔你的耳朵，甚至对家里的狗狗下手吗？这些可爱的行为其实隐藏着猫咪童年的记忆。今天我们就来揭秘猫咪为什么会有这些撒娇举动吧。1. 吸吮手指毛毯。回忆喝奶的感觉，猫咪从小喝奶时会用嘴吸吮母猫的乳头，同时用爪子揉搓，帮助奶水流出。这个动作能带给它们安全感，所以即使长大了，它们仍然可能吸手指、吸毛毯、衣服、采奶，用爪子揉毛毯。特别是过早离开母猫的猫咪更容易保留这个习惯，它们在寻找能让自己安心的替代品，就像人类宝宝喜欢咬奶嘴一样。2. 舔主人的耳垂。把你当妈妈啦！你有没有发现猫咪特别喜欢舔你的耳朵？这是因为耳垂柔软温暖，触感像乳房，让猫咪有熟悉的感觉。这是一种依赖行为，表示它非常信任你，可能是在模仿猫咪之间的互相梳理、舔毛。当猫咪舔你的耳朵时，它可能正把你当成自己的妈妈，或者最亲密的伙伴哦。3. 吸狗狗的肚子。跨物种的假扮，有些猫咪甚至会去吸狗狗的乳房，但实际上狗狗根本没有奶水。那猫咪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这是它小时候吸奶的本能反应，它把狗狗当成了母亲或亲密伙伴，吸吮的动作本身就能让它感到安心。而更有趣的是，有些狗狗竟然会乖乖躺着让猫咪吸，展现出超越物种的深厚友谊。这大概就是最暖心的跨界家庭关系吧。如何应对猫咪的吸吮行为？大部分情况下，这种行为是安全的，但如果猫咪过度吸吮某些物品，比如衣物，可能会有误食风险。你可以给它一条专用的小毛毯，让它有安全感，通过玩耍互动来转移注意力，避免让它吸吮会掉毛线布料的衣物，以免误吞。总之，猫咪吸手指、舔耳朵、吸狗狗的肚子，其实都是在寻找童年的安全感，这也是它们表达信赖和依赖的一种方式。如果你的猫咪也有这些可爱的行为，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